つとは長い付き合いだが、珍しく手こずってるな。大丈夫なのかよ、ダンテ。本当に俺が来る必要あったのか。ピンピンしてるぞ。あの悪魔を甘く見ない方がいい。何せ奴はお前の右腕を奪い、それによって強大な力を身につけてる。先に行く。ちゃんとついてこいよ、遅れるな。ああ、ブイって言ったか。妙なやつだが今は従うぞ。あのデカブツに借りを返さねえとな。ダンテ、片腕で十分なんだよ。うさんくさい野郎だ。
悪魔が助け合い、世も末だな。なんで戻ってきたんだ？分かってるだろう。お前がいなくては話にならんのだ。そういうことぜヒーロー、ここは任せてさっさと先に行きな。ここまで来た甲斐はあったってわけだ。おい、デカブツ、泥棒はダメよってママから教わったろ。悪いな、ダンテ。俺がいただくぜ。
第2ラウンドだ。お前らだけか。ダンテは時間を稼いでいるが、長くは持つな。まさかダンテが負けるってのか。よせ、どうせ助かる。ここは引くぞ。レッドグレーブ市内に突如姿を現した謎の大樹の影響で、周辺の町は完全に機能が麻痺している状態です。政府はこの状況について悪魔だよ。俺はこの目で見たんだ。レッドグレーブは悪魔に支配されてる。みんなが神になりましょう。これは我らに与えられた試練です。週末ろくな番組ねえな。で、気分は？気分って？親父を殺したやつを助けに行くんだぜ。何が父親だ。私と母さんを捨てたろくでなしだろ。何の感情もない。そりゃアグナスがいい父親とは思ってねえけどよ。まあ学者としては悪かないさ。いろいろ役に立った。タバコやめろよ。ひでえ匂いだ。お前が臭いんだろ。
か？見えてるよ、突っ込む。死守するぞ、一撃も通すな。ハグして欲しかった？でも片腕じゃな。ほら、行けよ。おい、ルーテナ、お前死ぬつもりか？やらせてやれ。悪魔退治が趣味なのさ。ほっとけいい。やめろ！そんな片腕で何をしようってんだ！死ぬぞ！うるせえポリコーだな。見てやがれ。それじゃ、ゴミ掃除と行くか。掃除の違いがあるな。
怒るプロなんだよ。あの弟子も悪魔退治専用だ。よくできてるだろう。おい、このバカ、人の芸術作品を。うるせえぞ、さっさと避難させろ。新しいおもちゃに慣れてきたぜ。なぜ人の血を集めてる。ただの餌ってわけじゃなさそうだな。なるほどね。マシュマロがありゃ一緒に焼いたのにな。
かわす。くそ。させたが時間の問題だぞ。何がだ。状況から察するに今もこの町は魔界化を進めてる。しかも周囲を巻き込んでな。ヤマトの力か。車の修理までやらせるとは人使いが荒いな。教団の資料を見せてやったろ。ギブアンドテイクってやつだ。ねえ二人ともご飯できたわよ。すぐに行く。おい先に行ってろよ。俺は後でいい。じゃあお前の分も食っちまうかな。なんだ、何か用か。ああ腹でも減ってんのか。だったらちょうどよかったな。飯ならあるぞ。キリエはいつも作りすぎるんだ。おしゃべりな連中も一緒だけど我慢してくれるか。なんだよ、どこ見てこんな感じ。お前悪魔か。ネロ、ご飯が冷めるわ。キリエ、来るな、そこにいよ。返してもらうぞ。V が待ってるからな。安全運転で頼むぜ。
Devil May Cry. Devil May Cry.
That's it. No more wheels from here. All right, guess I'm walking then. Yo, yo, yo! Check it out. What? And this is? From Morrison. I think it's his manifesto. Hey, we doing this or what? I'm waiting on you. I'm cooking. Any special orders? Hey, hey. I got a new arm for ya. Now that I got it in stock, you better take advantage of it. Yeah.
Yeah.
Need to catch up to V. Fast. Demons doing in a city like this. Thank you.
Looks like I'm gonna make it there before you do, V. Trying to stop me? Well, whatever shall I do? Yeah, I can make this one. Doesn't seem like a demon to me. Again. Come on, let's go!
Getting really sick of this stupid tree. Sick of this. Not gonna lie, this new arm is pretty sweet. The phone still works. Took you long enough, dumbass. What happened to the third ring rule? Tell you what, you call me from now on, and I'll hustle on over.
Somebody call a doctor? Human! I wasn't expecting any survivors! Sorry to disappoint you. Hey, you happen to see a guy around here? About this big, uses a cane? I was supposed to meet him. Did you snack on him? Your blood is a very precious sacrifice. Eating you would do me no good. I must have every last drop to rule the underworld as king. King? You? I don't know. I mean, you're a big guy and all, but you seem more like a knuckle-scrapping fart in the wind than anything else. Yeah, no offense. Do you know who I am? I shall show you the wrath of the mighty, the Lion! Sorry, I'm about to kill you. Insolent human! You're the one who's going to die!
it's a mere demon. How about we wrap this up? You're eating garbage now? You got some weird taste. Curse my stars in a bit of grief and woe. That made my love so high and me so low. Gonna have to pick you out of his tummy teeth. Pardon my delay. I was catching up on some reading. Yeah, looks like a real page turner. So, you think Dante's still in there? If Urizen defeated him, then I expect he's not much more than Glyphod pollen by now. A what? Glyphod. It's a tree that grows in the underworld. It thrives on human blood, and those whose blood it sucks, well, let's just say they don't turn out too well. Well, in any case, we need to find out. If Dante's alive, we'll save him. If not, we don't. Wait. First, we need to exterminate some Glyphod roots. V? What the hell are you? I know I'm late! Shut it! The roads were all clogged. Hey, you must be V, huh? Hey, you gonna get that? Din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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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ight by your feet. Ooh-wee. I'm gonna make something amazing out of this. Did you just sniff that? Do you have any idea where that's been? Up your butt? Focus on the mission.
I think we should split into two groups. And cover more ground. Good idea. Behold, my genius. Cash first. All the materials I collected for your little pet projects don't count for anything. My brilliant badass work is worth every dime, you know it. Well, your quality control sucks ass, and you know that. Or maybe don't let the demon smack you around so much. Whatever. I am truly gifted. It's a work of art. Oh, so you're an artist now, huh? Yes, I am. Got any questions, little chicken? My grandmother was called the 45 caliber virtuoso, legendary gunsmith. I hope to be like her someday, an artist and a lethal artisan. Everything I create is art, whether it's a gun or a steel pot to cook birds in. Any more questions? Huh? Little cheeky. I'll take my leave now. And if I don't see you along the way, I'll see you at the bottom of the Clifod. Sure. What are you gonna do? I gotta shake the cobwebs out. I'll let you know. Hey, you got any more questions? Better ask it now. I can't read minds. Ooh, well, yeah. Hey, I got a new arm for you. A masterpiece. One of my finest. Oh, 射手， 你是哪一个啊？ 喷射手是这个吗？ 绿色是， 这个蓝色是闪电吗？ 绿色的， 绿色喷射手， 可是我不太会用这个。 好，随便。 原来他就有送了，我还买，哇，那浪费我1000块，因为他刚刚就有送我那个，送这两个，哼，随便装一装。 买一下鞋垫好，因为鞋垫比较实际。 技能我都不会啊，那个可以卸下来可以卖吗？这样也不行。卸就是当仓库而已吧，卸下来的话备用。
可是一次也只能放三个，也是也不能大太多。手臂槽可以开哦。这个是我现在看到了，有了，哇，这样子可以，以后手臂剪一剪，放来，这样就不用买手臂了。刚刚我买那个，好像剪了也不能卖吧？对。那这个是什么？它这是另外一个的哎。这是什么叉啊？两个。哦，就是会先设定好，就是，然后两个空间给你用，快速切。那它有快速键吗？就是说可以在战斗的时候可以切吗？还是要回到车上才能切啊？这样回到车上切的话，那这样就没什么用了。哦，那没什么用。好，那没钱，对啊，基础都买完了啊，没关系，先带一些没用过的，先随便打打，对啊。All right, move out. So much for teamwork. 还要分什么关卡是用什么比较好？哦。分手就是赶路的时候，对啊，我怎么觉得？哦，钻，这个伤害高吗？爆了！哦，用到没？哦，这个抓的，这抓的，你抓这个飞的啦，红色的。这什么？1742左边那个什么东西啊？这是什么密码吗？
Think I'll handle the closer one first. Gotta start somewhere. Oh, 用拳头的时候, 刚好别人打到你, 你拳头会爆掉, 哇, 那么, 那还要算好, 抓, 抓时机啊, 不能一直按啊。 这拳头也不可不可以换啊？ 就是说我用一下红色， 然后又突然想用一下蓝色的。 因为有时候想要红色抓过来， 然后再切蓝色电它， 不能哦。 哦，那这样， 这样就麻烦。 哦，他这个没按 shift 的话，他是发火箭，这好像也不错用。哈哈，这样子这样抓痒吗？ 诶，爆了啊！靠，刚是被打了。啊，飞弹在 face 哦。啊，这样子的话怎么可能啊？<笑>哦，没有，没有，不是红色的，是按 shift 的都可以抓。 按幸福的再按那个拳头可以抓，我刚以为是红色才能抓，靠，我没电到啊。 没有拳头很大，没有拳头没有输出啊，这次很烦啊。哇，照我这实力，要把拳头带回车上也很难吧？一下拳头就爆掉，这可能要练练一下。 不然拳头都一下就消完。空中我也不太会用，空中砍。那我觉得这个节奏很快啊，不太好接。 Clyde fought. Screw it. We're taking this fucking thing down. <笑>你全破了吗？<笑>不知道这款要多久。 到全部，哎，上面还有，你破了、哦，<笑>一天就破了那么短，这你玩几个小时啊？十小时吗？哎，是可以调难度哦，我不知道我的难度是怎样，我都没有改，直接打，忘了。 这个太短了吧，一天都破了。哎，这样耐玩吗？我不知道还要不要继续玩哎，因为这蛮贵的。
喜欢挑战的哦。如果只是通剧情玩，像我应该就是通完剧情就不会再玩。那适合吗？那然后会很这样通完剧情的话，这样好像这样很。哦，对啊，这样我觉得太这样好贵啊。因为我不是很喜欢一直刷啦。而且这个好像没有，好像就是单机而已吧，没有什么合。我看它上面是有写可以合作，然后多人，哦，好像有吗？有这样吗？好像也没有吧。应该都全程都单机。哇，为什么？这好酷啊！这我怎么弄出来的？哦，收集，哦，收集元素，哦，收藏一些，找些什么秘密的之类的。可是我对这种比较不喜欢收藏的，我喜欢玩多人的，因为找东西的话，我觉得太花时间了，有些关卡是不是？哦。那很重要吗？那会很需要合作吗？就是说一定要别人玩家配合才可以破那个关。我要按长按。哇，帅啊！爆掉了，哈哈，这是按一次就爆了。我说还是不要用大姐啊。还是不要用大劫。多人是还好，我也这一款是可以说两个人一起破关，因为它上面写多人，结果买了才知道。他好像还没有玩到多的部分，我不知道去哪里调，应该是关卡中才会有某些关卡。哦，我两个小时快到了。这后面还有什么精彩的吗？像我这种都不太想收打这个收集，然后赚什么？哎，这不是啊。哦，知道下一关。哦，故事我没有很在乎的那个游戏的故事啊。我是比较喜欢玩那种会互动的，和玩家可以互动。我以为这款可以双人打。对对，油桶会爆炸。我之前也有前几代也有玩，然后觉得他的故事我都忘光了。他那个故事内容是什么我也忘记。
欸，这个死掉要复活还要花那个欸，花那个买那个血什么血块，然后血块还要钱。我如果是单机，然后现在为什么变成改成这样？我记得以前好像没有这样吧。哦，开枪哦，那枪我觉得伤害很低啊。让枪打好久，我比较喜欢用砍的。我每代玩他的主角都用砍的。对啊，以前死就是重玩，这样是，对啊，这一代可以直接复活，不知道。然后那个血块可以用台币买。欸，这只脚是好像不是坦丁吧？对，黑魂有我有尝试过，但是我觉得他的打王有些王太久，然后要刷魂点。好烦哦，不想刷，有些会不然会卡，因为我有的数值太低。哦，隔壁的是啊，不玩了不玩了，我要退费，又都用光了，我看看可不可以退哪里退。欸，这个还有一个耶，你刚刚给的吗？这个用哪个啊？这个是1500啊，复活一下。你都脱光啊，那么厉害啊！你这个很强哦，你玩这种应该很强，那种单机然后难度比较高了。我不擅长玩这种的啊，我比较是会玩那种射击游戏。这种有点类似近战风格，然后第三人称的我没有很强，我不太会玩这种，都看，因为我不太习惯这种操，就有点需要快速反应的，我然后又近战的我不太行。给下面重打，没差啊，继续滑下去。已经两个。有啊 ，Apex 我有玩。对啊 ，Apex 蛮好玩的，我觉得蛮不错的。他可以和队友合作，而且还不错，真的还不错。但是没有太多时间的，因为我玩大概 Apex 不知道玩几小时，不到10小时吧。刚出的时候就玩。但是游戏太多了，玩不完。哦，这只是什么？我靠！恐怖吗？好像还，这后面好像还不错哎。哦，滋壤啊，我也知道啊，滋壤好像偏黑魂的，好像啊，是同个公司做的滋壤。You want me to follow you? No way, asshole. You bring that shit to me. 同个制作人，哦，那应该不错。不过我黑魂的都玩一下就没玩了，因为后面就会卡啦，卡到就我就不想玩，因为我觉得要感觉要花很多时间。
是不是？我没有那么暗啊，我不是抖暗啊。我不想一直被虐，我是喜欢虐人，没有啦，我是喜欢玩那种合作的，就是可以游戏可以多人合作，然后有点欢乐的。但这，哎呦，因为单机这种通常破关就没有什么动力再继续玩下去，但是你玩那种多人的话，可以玩很久，就买下去很划得来。而且这个他会一直出啊，我觉得他不这个种单机做不错，就是说他的动画，然后故事内容、剧情，然后整个画面表现还不错，要有像看电影。哦，又来了，真的。他，你说他的剧情吗？那这个这么赚的，这么赚的这个版权 IP 这么赚，他会，我感觉会一直出啊。哇、啊哦，好了啦，我要那个啦，我要去吃早餐。玩一下血，我觉得血最棒。故事啊，故事后面应该都乱掰啊。原始那个创作编故事应该没有编那么多内容吧。到后来应该都随便塞啦。哇，现在是中。今天早上是不是中文的只有很少人在播啊？换你这个人物来看我的，我这是打王吗？你喜欢看少人的牌哦？哦，也对啦。像那种大时光族，你打字他可能没看到。是我吗？我自杀了，我自杀，我要去吃要找他啊！开一下大绝啊！这次我刚才打不过，因为我打第一只王哦，我就死了两次了。我不太会玩这种打 boss， 因为这个要找弱点，找弱点有时候我反应不到的话，要多打几次啊，没什么耐心。对啊，以前像那种 PS 什么啊，以前那种任天堂那种。我把以前那种小时候玩的这种游戏，我比较擅长，但是现在不行了，现在很少玩这种类型。哎、欸，快死了！哎、欸，怎么会这样？这只王我比较会打、啊。对啊，这种滑鼠我觉得不太好操作，就觉得很烦。怎样啊？不要偷我时间退款。我的这次比较简单哦，是比第一只简单吗？因为第一只。他在干嘛？
唱魔法吗？然后放大姐。哎，干真的。靠背啊！干，我来不及跳。我要死一死啊！我要吃早餐啦、啊！哇，被打到趴地上啊！被爬到大地上念啊！哇，是吗？我不知道哎、欸，不知道我，因为我难度都没有调。难度我不知道，我都没有调过哎、欸。等下看一下难度好不好？可以，因为从来没看。哦耶，前两班。等一下，如果之后我再又播那一款，表示我没有退成功。哦，那可能对，那可能你，他是有还有个普通的吗？简单普通难，最难的是不是困难的、啊？还是还要再上去的、啊、？Can't believe you do this to Kyrie. I'm gonna have to tell her, man.为什么这个女的？哎、欸，这个 OK 吗？裸体哎、欸。I'm joking. Hey, loosen up your jockstrap. 好地狱是不是？他没有简单是不是？没有简单这个难度，就是直接从普通开始。那我应该就是从普通。假如是没有简单这个模式，这个难度的话，哦，成就解除。哦，那我没调，那就是玩普通的了。我应该玩普通。这个打一场，其实他还不错多哎、欸。看到有个技能300万的，那不知道是什么东西，那么扯。这什么东西？啊，评价为什么？这还算很少，就是。300那个好，那个是很厉害的呀，不然卖那么贵啊？你那100万，我看那个官方卖六百耶，那300万你就等于一款游戏耶。啊！太扯，每个角色都分开这样算的，这太凹了吧？这样太赚了吧？比游戏全部现在比游戏贵了好几倍啊！我、哦、这个可以哦，背景音乐。我还有声音 title 的、啊，进场的声音也可以改，这个搞不好是拿出来卖，是不是啊？真的啊！我才不要看呢、欸，不小心等一下买到、啊，哇，你这都可以拿出来卖啊！现在怎么变这么厉害了、啊？哦，前波可以解锁，是不是？该不会连这个也要卖吧？这代怎么变这样啊？太凹了啦！什么都要钱，这个是手绘是哪一个啊？这是哦，是秘密的，不用理他。哦、
因为好，手绘是这个嘛，画了这个吗？这不是。手绘是哪边啊？英文是什么？都没有看到一个是手绘，就是从这边里面找吗？还是要跳出到选选段？好像还没开，是我太弱了，玩太前面了，好吧？啊，那，哎，你先，难度在哪边看啊？啊，不管他的啦，管他的。今天来退款重要，有直播主这么样子的吗？打一打就要退款的，没有遇过哦。哇，直接跳出了哎！好啦哈，好算了，我还记得还有一个选单呢，好吧。好，拜拜拜拜，我去吃下早餐啊。OK， 拜拜。